关注最新资讯，把握经济脉搏。大家好，我是主播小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本期主要内容：西安的买房热潮一去不复返，市场上去化率不足的楼盘越来越多，降价8000元都难以出手。多个楼盘推出特价房，力度感人。西安华润置地未来城市248套房源，经限4万人号创纪录，背后忧患重重。南京已经放松限购，西安松绑依然没有消息。西安的买房热潮一去不复返，地段决定着楼盘的好坏，市场上去化率不足的楼盘越来越多，一些地缘偏僻、性价比不足的楼盘开始主动降价促销，吸引购房者。但买涨不买跌的心理在加速西安楼市冷却，楼盘内卷严重，市场上滞销的房源不外乎备案价过高、地段配套不足、面积过大这3个原因。比如赛格曲江中京方、恒志云都这种高容积率、强拉逼格的产品主城区豪宅，还有三迪坝河1号、中海云锦这种板块发展不足、备案价远高出区域一大截的项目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市场规则开始起作用，一些楼盘开始打折降价搞特价房也就不奇怪，甚至未来会变得普遍。另外，西安城东灞桥区灞河东岸的楼盘把精装换成了毛坯，2万多的备案价格降到了1.2到1.4万元之间，降幅近8000元，成为目前已知降价幅度最大的一个。除了明目张胆的放价，更多项目选择的还是暗戳戳的供底房模式，既能把滞销的房子清出去，也能提高回款效率，因为供底房一般都是无法按揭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不得不怀疑是西安的房价还能撑得下去吗？楼市价格泡沫的破碎势必引发连锁性反应。其一，购房者的不平衡，这个在往年都有先例。最近的就是2022年，汉中荣盛滨江乐府开发商降价销售供底房，引发前期业主不满被投诉，后来官方责令退款恢复原价销售。其二，土地出让受阻，土地出让都设有价格不菲的起拍价，后来又新增了毛坯最高限价，在这种模式下，开发商拿地热情不足。其三，市场热度下降，新房价格失守，购房者买涨不买跌的心理会加速市场冷却，二手房价格随之跌宕。不过，从官方发布的数据来看，西安3月份楼市统计数据发布，新建住宅价格环比上涨0.4%，同比上涨5.6%；二手住宅价格环比上涨0.1%，同比上涨2.7%。与2021年同期涨幅相比，明显变小很多，特别是二手房明显涨不动了。因此，在当前的环境下，买房是特别慎重的一件事情，特别是去化不足的平销楼盘，在了解清楚与需求匹配的同时，还要对周边房价以及未来潜力有个判断。而在这背景下，4月11日，西安华润置地未来城市248套房源线上意向登记结束，结果显示，总计46748组意向登记，引发一片哗然。这个数字刷新了中国铁建万科翡翠国际在2021年12月创下的39005个家庭进行意向登记的记录，西安楼市新纪录诞生。万人窑现象与楼市整体走势密切关联。2019到2020年，西安城市发展进入高速通道，人口基数猛增，加上改善型购房需求的不断释放，楼市处于阶段性供需不平衡状态，人气楼盘层出不穷。2020年7月23日，本地老牌国企代表紫薇地产城东项目成为楼市热点，临近清盘状态的440房房源吸引了16086组意向购房登记，最终11019组通过身份核验，西安摇号史上首个万人摇出现。随着西安落户宽松以及全运会等影响，在2021年期间，西安楼市备受瞩目，这也导致万人摇不再是个现象，已经逐渐成为楼市常态。据统计，2021全年单场购房意向登记破万的场次达到15场，登记购房意向数超过24万，全年占比超过30%。截至目前，西安楼市万人摇场次已达19场。从2021年12月底至今，短短不足4个月的时间里，万人摇的记录连续刷新。4月9日，华润置地未来城市共248套房源线上登记，该批次房源以119平米3室及143平米4室两种户型为主，毛坯均价仅有11306.64元每平米，严重低于片区均价。
成功最终吸引39005个家庭进行意向登记。从最近万科、天地源、华润置地的3场万人窑来看，明显的价格差是最大亮点。除天地源单宣方因为学位等历史遗留问题影响之外，万科、华润的新房售价均低于同片区市场同期40%左右，倒挂明显。超4万人登记是结果，但它本质上并不能说明西安市场有多火热，而是该盘赤裸裸的价格倒挂下体现出的资产焦虑。这年头不景气，经济不行，收入不行，甚至连工作岗位一时半会都找不到合适的。有一个价格倒挂1万的楼盘摆在你面前，窑中就意味着捡钱，又有多少人是凑名额凑钱去投机呢？这已经不单纯是买房安家了，而是切切实实的凭运气套利。万人窑的记录连续刷新，不少本地行业代表持续发声，针对万人窑背后的隐忧表示关注。最为让人担心的是，不少购房者会在市场挤压之下向置业风险较大的区域妥协，而一旦造成损失，将真正成为万人窑的原罪。就在前几日，关于南京放松限购的消息在地产圈疯传。此时，西安现行的楼市调控政策何时会迎来松绑，就成为舆论的关注焦点所在。南京是2021年1.6万亿 GDP 的城市，南京都市圈核心城市、新一线城市，连南京都已经调整限购，预计接下来会有更多的城市对限购进一步放松。楼市下行压力之下，越来越多的城市开始参与到楼市松绑大军之中。特别是今年3月份以来，这种松绑大潮已经从之前的3、4线城市蔓延到了省会城市，并且从兰州、哈尔滨等西部城市、北方城市蔓延到了以南京为代表的东部城市。之前一提到楼市进入下行周期、楼市低迷，大家首先想到的就是3、4线城市。受到人口流出、产业基础薄弱等因素的影响，3、4线城市已经进入楼市下行周期，并且还将会继续。因此，3、4线城市出台楼市松绑政策，甚至买房补贴政策已经不新鲜。但实际上，除了3、4线城市之外，部分省会城市的楼市行情也不容乐观，有的省会城市已经横盘甚至下跌已久。今年2月份，广西南宁成为省会城市中率先松绑楼市政策的城市。南宁市发布了住房公积金新政策，将第2套房的公积金贷款首付款比例从此前的40%降低至30%。随后，南宁还补充出台了购房契税补贴政策。3月初，历经了洪灾和疫情冲击的郑州发布了楼市调控19条，其中最受关注的就是货币化安置，以及对拥有1套住房并已结清相应贷款的家庭执行首套房贷款政策，首付比例将由此前的60%降至30%。郑州成为2016年调控收紧以来首个松绑认房又认贷的重点城市。随后，哈尔滨、兰州、福州、昆明等省会城市也加入到了楼市政策松绑大军之中。最新加入的是南京、丽水、潞河、浦口、江宁以及主城的栖霞、雨花台等地都调整了限购放开的区域。南京户籍放开限购，能买第3套。对于各城市楼市政策的调整，其实不难理解。一方面，在当前经济下行压力较大的背景下，房地产所关联的产业实在是太多，包括制造业、服务业等等，既关系到关联产业的发展，也关系到保就业的重任。另一方面，在固定资产投资中，房地产也占有很大的比重，房地产开发投资对于拉动固定资产投资至关重要。同时，在地方财政收入中，土地出让金收入占有很大的比重，而楼市的稳定性也关系到开发商拿地的积极性、土地市场的冷暖。西安距离松绑还有多远呢？具体到西安房地产市场的基本面，西安1季度的投资数据还没有发布，但根据此前发布的信息，2022年1到2月份，西安房地产开发投资增长了5.4%。在1月份受到疫情影响之下，能够保持增长已经很不容易了。从大家实际的感受来看，最明显的感受就是西安房价依然坚挺，但各楼盘开盘去化率下降，销售难度加大。影响目前消费端的因素主要包括经济大环境、疫情对于人们收入稳定性的影响，使得改善客户、投资客户在买房子这件事情上越来越谨慎。另外，西安2套房首付比例比较高，
也将很多真正的刚改购房者阻挡在了购房门槛之外。参照其他省会城市楼市政策的调整，大家不要幻想西安楼市调控政策能够全面放开，更多的可能性在于部分区域的微调。毕竟目前的西安楼市是有所降温，但还称不上凉，平稳才是大势所趋。感谢收看本期视频，您对本期内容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下方留言讨论，欢迎订阅并分享，我们下期见。